2026年 Web3 與數字資產正從概念走向制度化，成為香港金融發展的下一站。2025年穩定幣條例生效，2026年首批牌照正式發出，香港成為全球率先建立穩定幣監管框架的金融中心之一。香港持牌平台獲准交易代幣化債券，傳統金融機構加速將債券、基金等資產上鏈，提升效率並降低成本。AI 技術將量化交易從程序員專屬推向普及，自然語言即可實現策略生成與執行。金融科技正重塑投資生態，傳統金融與去中心化金融正走向融合，技術必須有實際應用場景才能落地。傳統機構亦面臨推動創新的壓力。香港正構建全面的數字資產監管框架，涵蓋交易平台、穩定幣發行人及託管服務，在合規前提下推動應用場景多元化。引新經濟數字資產課程，涵蓋加密資產、DeFi、RWA 穩定幣及量化交易，助你掌握數字金融時代的專業能力。